12楼楼顶下沉到17楼安装空调外机。奇葩的空调机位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今天接的这个单需要从32楼楼顶下沉到17楼安装空调外机。这个空调机位其实可以很简单，但是又可以很复杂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这栋楼一层楼有4个户型，现在安装的这一户跟隔壁的那一户是共用一个空调位的，也就是说，客户的空调外机跟他隔壁邻居的空调是共用一个位置的。这个空调安装如果能从隔壁那里借过一下，安装起来非常简单。这个问题客户跟物业也去沟通过，最终还是需要我们下神来安装。兄弟们，你们怎么看？悔舊人太執信約誓，為悲歡哀怨道長。哪一層啊？啊？這是多少？鄰居。哎，從隔壁這裡出來多好處啊！哎呦他媽的，隔壁出來多好處啊！對啊。啊？業主在這裡嗎？哎，你是業主嗎？老闆，你是物業的是吧？哇，從隔壁那裡出來多好處啊！他是可以做啊？啊？誰做？我去，那他媽這樣子裝法要人命了，我操！這裡下面啊？這裡收管了。樓下的也不能從隔壁出嗎？啊？樓下的隔壁也不願意給出嗎？我去，這樣子的位置，隔壁那裡他媽的，他直接從陽台那裡跳出來了，我操！拿下管，我直接上管。我去。他恨永遠轉眼轉世，為貪盡喜愛路途。願我太貪功顯實，怪大地眾生。悔舊日太執信約誓，為悲歡哀怨道着迷。捨不得追讚俗世，躲不開痴戀的恩惠。找不到色相睇，貪一生貪得到這條難題，甘心品與當落日未成行，欺山趕海傳說夢也未絕望，拈花把酒偏折失世人情夢，憑這兩眼與百臂或千手不能防，天闊闊雪漫漫風隨浪蕩，這沙滾滾始終都笑着浪蕩，貪歡一晌偏教那女兒情長埋葬。新風韻與當落日未同航行，欺山趕海説夢也未絕望，拈花把酒與百臂或千手不能防，天闊雪漫漫風隨浪蕩，這沙滾滾始終都笑着浪蕩，貪歡一晌偏教那女兒情長埋葬。新風韻與當落日未欺山趕海只説夢也未絕望，拈花把酒偏折失世人情狂，與百臂或千手不能防，天闊闊雪漫漫風隨浪蕩，這沙滾滾始終都笑着浪蕩，貪歡一晌偏教那女兒情長埋葬。風韻與當落日未成彷徨，欺山趕海只説夢也未絕望，拈花把酒偏折殺世人情狂，憑這兩眼與百臂或千手不能防，天闊雪漫漫風隨浪蕩，這沙滾滾始終都笑着浪蕩，貪歡一晌偏教那女兒情長埋葬。